天剛蒙蒙亮，深山密林裡晨霧還沒有散去。就在那一片白茫茫的霧氣深處，靜靜地立着一頭鹿，它通體雪白，身上卻泛着九重柔和的光彩，彷彿不是這人間的生靈。它緩步走過清澈的溪畔，蹄子落地，竟沒有半點聲響。所經之處，兩旁的蕨草野花彷彿都輕輕低下頭去，向它致意。整座山林萬籟俱寂，靜得像一座天然的道場。走着走着，他忽然停下脚步，回過頭来，那一雙溫潤悲憫的眼睛靜靜地望向很遠的地方，彷彿他早已預見一段救命的恩義和一場錘心的背叛正在前方等着他。各位善友，我是靜山，今天想與你分享一則九色鹿的故事。故事要從很久很久以前古印度的波羅奈國說起。那時候，一條寬闊的大河流過這片豐饒的國土，岸邊有城郭，有宮殿，百姓們就傍着河水安居樂業。在這個國家的深處，有一座人跡罕至的幽深山林，雲霧終年繚繞。民間悄悄流傳着一個說法，那山林的最深處住着一頭通身九色、頭角如玉，還會說人話的神鹿。神鹿的身邊有一只烏鴉，終日相伴，是他在這山林裡唯一的朋友。烏鴉最喜歡棲在他那一對玉色的鹿角上，一鹿一鳥相依相伴，把寂靜的歲月過得有情有義。這頭神鹿性情極為慈悲，山中的麋鹿、野兔、孔雀、飛鳥都喜歡親近它，在它身邊安心飲水覓食，誰也不驚擾誰。那一片林子就像一方亂世之外的淨土。可是有一天，山外的大河上風雲突變，烏雲黑壓壓地壓了下來，濁黃的浪頭一個接着一個翻滾奔湧，一場暴雨眼看着就要把整條河攪成一鍋沸水。就在那滔滔的洪流之中，隱隱約約傳來了呼救的聲音。一名男子被捲進了急流裡，載浮載沉。他拼了命地掙扎，高高舉起一只手臂，朝着兩岸聲嘶力竭地呼喊。可是他的力氣很快就用盡了，浪頭一個接一個把他往下游衝去，他的口鼻一次又一次地沒入水中，那求生的喊聲也越來越弱，眼看着就要没頂了。岸邊的九色神鹿聽見了這呼救聲，他沒有半分遲疑，更沒有想過自己的安危，四蹄一蹬，縱身一躍，就跳進了滔滔的洪流之中。雪白的身影在濁浪裡格外耀眼，他逆着漩渦一寸一寸地游向那個將死的人。浪頭打在他身上，一次次把他壓進水裡，他都咬牙撐住，終於游到了那人身邊，用自己的背把他穩穩地馱了起来。馱着一個成年男子，神鹿在激流裡拼盡了全身的力氣，破浪而出，一步一步踏上了河岸。他輕輕屈下身子，把那個奄奄一息的人安放在乾爽柔軟的草地上。過了好一會兒，男子才悠悠醒轉。他一睜眼，看見眼前立着一頭通身九色、頭角泛着金光的神鹿，又驚又敬，翻身就拜，額頭觸地，一拜再拜，怎麼也不肯起來。神鹿開口了，聲音溫和得像山間的清泉：“你不必謝我，更不必報答我。我救你不是為了回報，我只求你一件事，回去之後千萬不要對任何人說起我的行蹤。人們貪圖我的皮，我的腳，若是知道了我的所在，必定會來殺我。”男子感激涕零，當即單膝跪地，一手撫胸，一手指天，立下重誓，寧可粉身碎骨，絕不洩露半個字。神鹿輕輕地點了點頭，他相信了這個誓言，轉過身去，緩步走進幽深的密林，背影一點一點隱沒在霧光之中。男子伏在河岸上，朝着那個方向久久叩首。時光靜靜地流轉，畫面來到了富麗堂皇的波羅奈王宮。巍峨的宮殿，層層的石柱，廊下的燭火徹夜搖曳。只是這滿宮的繁華底下，一個念頭正在悄悄醞釀。深宮的帷帳之中，王后正沉沉睡着。睡夢裡，她看見一頭九色斑斕的神鹿翩然而至，那九種光彩在夢裡流轉生輝，美得讓她的心一下子就被攫住了。
天一亮，王后就醒了，可那夢裡的酒色光彩卻在他心頭怎麼也散不去。一個念頭便這麼生了根，他要用那張酒色的鹿皮做衣裳，要用那對玉角做他的首飾。他已到國王身旁，嬌聲訴說着夢中的神路，一字一句都是懇求：陛下若是疼我，就把那張酒色鹿皮尋來給我；若是得不到，臣妾恐怕就活不成了。國王犯了難，他本不是嗜殺之人，不忍為了一件衣裳去傷一條性命。可是愛妃日夜啼哭，苦苦哀求，他的心終究還是軟了。他在殿上獨坐了很久很久，最後國王還是下了令，張榜全國，重金懸賞，凡有人能尋的酒色神鹿的下落，便賞他1滿缽的金粟，1滿缽的銀粟，再分他田地，封他官爵，讓他富貴一生，享用不盡。王家的使者快馬加鞭，把懸賞的榜文貼遍了城鄉的每一個街口。市集上，人群圍住告示，仰住頭，議論紛紛。酒色的神鹿，這世上真有這樣的奇珍嗎？重賞之下，人心開始浮動了。那一波金，一波銀，像一把野火，在人們的心裡燒了起來。多少雙眼睛因為這潑天的富貴亮了起來，又因為貪婪暗了下去。而就在那圍觀的人群裡，有一個人猛地抬起了頭。他正是當年那個被神鹿從洪水裡救起來的男子。他盯着那張榜文，渾身一震，心口像被什麼狠狠撞了一下。他想起了那一天的滔天浊浪，想起了那個雪白的身影，怎樣拼了命把他馱上岸，也想起了自己指天立下的誓言。可眼前這一波金，一波銀，卻在他心裡越燒越旺。恩義和富貴在他心裡整整撕扯了一夜。最後貪欲還是壓過了道義，他的眼神一點一點地沉了下去。罷了，不過是一頭鹿，榮華富貴可是一輩子的事啊。第二天一早，他就匆匆趕進了王宮，伏跪在國王的階前，壓低了聲音說：陛下，那頭酒色神鹿小人見過，他就住在大河邊的深山裡，小人可以為陛下引路。可是他不知道，就在他開口告密的那一刻，冥冥之中有什麼東西已經悄悄變了。一縷說不出的陰翳，無聲無息地纏上了他的身，只是他自己渾然不覺。國王得了密報，當即點齊車馬甲士。第二天，大軍開出城門，戰車輦輦，戰向陽城，旌旗綿延了好幾里地，浩浩蕩蕩，直奔那一片從來無人打擾的深山而去。那個告密的男子騎着馬走在隊伍的最前頭，他不時回過身來，揚手指向遠處的山林，為大軍引路。山風吹過他的臉，他卻不敢去向林子深處那一雙溫潤的眼睛。山林裡，那只烏鴉最先發現了異樣，他站在高高的樹梢上，遠遠望見漫山遍野的甲士正朝這邊逼近，嚇得心膽劇烈，急忙振起雙翅，拼了命地往林子深處飛去。他一頭俯衝到神鹿身邊，又是拍翅，又是啄他的耳朵，聲聲急叫：快醒醒，快逃啊！國王的大軍來了，漫山遍野都是刀劍，是衝着你來的，再不走就來不及了。可是神鹿卻不驚也不逃，他緩緩睜開眼睛，從容地站起身來，安詳地望着大軍來的方向，仿佛一切因緣他早已了然於心，該來的他就在這裡等着他來。不多時，國王的甲士已經從四面八方合圍上來，層層的長矛，張滿的弓弩，把神鹿所在的那片林間空地圍得水泄不通。千軍萬馬之中，他雪白的身影孤孤單單。國王立在戰車上，緩緩張開長弓，搭上了箭，箭尖直直地指向那頭傳說中的酒色神鹿。滿場肅殺，連風都屏住了呼吸，只要他一鬆手，一切就都結束了。可就在這時，神鹿做了一件誰也想不到的事，他不退，反而昂起頭，緩步地朝着國王的戰車一步一步走了過來。那溫潤的眼神裡沒有半分懼色，只有平靜。然後他開口了，吐出清清楚楚的人話：大王，請先告訴我是誰把我的藏身之處告訴了陛下，
一語既出，全軍震動，甲士們手中的兵器不覺都垂了下來。國王也驚住了，一頭會說人話的鹿，這是何等的神意！他緩緩放下了手中的長弓，揚起手示意全軍暫且停下，按住殺心，靜靜地聽着头神鹿要說些什么。神鹿從容地向國王陳述了始末。當年大河暴漲，一名男子溺在洪流裡，眼看就要沒頂，是他不惜生命躍入濁浪，把那個將死的人一路馱上了河岸。那個人曾對天立誓，絕不洩露我的行蹤。我不要他的報答，只要他守住這一句話。神鹿說着，當日那個指天發誓的身影，彷彿又浮現在眾人眼前，字字千鈞。說到這裡，神鹿緩緩回過頭，那溫潤而悲憫的目光越過千軍萬馬，靜靜地落在了隊伍中的一個人身上。他什麼也沒有再說，可是那一眼已經勝過了千言萬語。全軍的目光齊刷刷地跟着望了過去。那個告密的男子在眾目睽睽之下，面如死灰，雙腿一軟，癱跪在地，渾身發抖，把頭深深地埋進了塵土裡，無的自容。國王全都明白了，他萬萬沒有想到，自己興師動眾要獵殺的，竟是一頭捨身救人的仁義神鹿，而帶路的，竟是被他救起的人。國王垂下頭，長長地嘆了一口氣。他翻身下了戰車，走到神鹿面前，雙手合十，深深俯首：“是我受了讒言，險些傷了人壽，是我的過錯。堂堂一國之君，當住全軍的面，向一頭鹿低下了頭。”國王隨即昭告全國，從今往後，舉國上下任何人不得傷害酒色神鹿，不得驚擾山中群獸，違者重罰。千軍萬馬齊齊收起了刀劍弓矛，山林之間一片肅穆。而就在這時，那個負心的男子身上忽然起了異變，惡瘡無端而生，口中穢臭難聞，人人眼鼻必退。他用背信換來的富貴，一文還沒有到手，惡報就已經先到了。你看，這一邊是被舉國禮敬、聖光環繞的神鹿，那一邊是貪腐在塵土裡、人人避之不及的負心者。同一片山林，同一個早晨，善與惡的下場就這麼昭然分明。諸事已了，神鹿向國王與眾人投去最後溫潤的遺望，便轉過身，從容地走向晨光氤氲的深山。九彩的光在林霧裡一閃，便不見了。身後眾人合掌，久久恭送。故事說完了，靜山想陪你想一想，那個負心的人得到他要的富貴了嗎？沒有。背信棄義的人，縱然得了一時之利，終究身敗名裂。他出賣的不是那頭鹿，是他自己。而那頭神鹿呢？他救人不求報答，被出賣了也不怨不逃，只是平靜地把道理說明白。仁慈守義的人看似吃虧，可天地之間自有一份護佑留給這樣的心。一句誓言說出口只要3秒鐘，守住它卻要用一生。誓言是人心的重量，守得住信義的人才守得住自己。就像一盞燈，風雨裡不滅的從來不是火，是心。傳說那頭九色鹿正是佛陀的前世。這個故事被畫在敦煌的石壁上，流傳了1500多年。最後，靜山輕輕問你一句：你曾經許下的那些承諾，如今都還守着嗎？救他的是鹿，毀他的是貪。誓言守不守得住，天地都看着。守信便是守心。我是靜山，下一個故事線。